蔡先生如何看待柯文哲批蔡的举动呢？以及他真正的阻挡动机？柯文哲是在对一些历史问题来合理化他自己创立台湾民众党这样的一个动机。为什么？因为上一届就是2016年的选举，柯文哲基本上是支持蔡英文的。那他上一次竞选台北市长的时候，他也获得蔡英文很大的支持。那这个时候你说要抛弃蔡英文啊，自己搞个党哦，总该找到一个合理的说辞，让自己有个下台阶。所以他也不方便正面去攻击蔡英文，说你这里不对那里不对哦，他也不敢攻击蔡英文，说你把两岸关系搞砸了，你把台湾经济搞砸都没有。他什么？他是暗箭在批评新潮流，说你新潮流旁边很多人都在贪污，让他很生气，好像他生气就是他创立台湾民众党一个最重要的论述或者最重要的理由，是在帮自己一个下台阶。